韩国前两年卖座电影《建筑学概论》里，从济州岛到首尔求学的女主角，一心想在江南区拥有一间自己的房子。女主角在建筑学课堂上认识了初恋男友，但多年后还是嫁给了一个医师，并终于在江南区有了房子。直到离婚回到老家，才想起初恋男友。아니그비싼강남에사시는사모님께서후퇴후이렇게제주도청구소에다집을짓는다는이유가왜아투기야하긴뭐요새제주도가올릴때면핫하긴하지아잘만하면꽤남는거야除了爱情戏份以外，这部电影其实精准说出房子对韩国人有多么重要。홍밭이나만들까하고그땅을쌀200가마니정도주고샀는데그자리에잠실놀이동산이들어있더라고요不管是偶像剧中的都教授，还是现实生活中的全智贤，都可以说是江南区土地爷。韩国有钱人就爱买房。根据统计，2014年韩国贷款的人群中，52.1%的低收入者将生活费列为负债增加的原因，但是35.2%的高收入者想要去贷款就是为了买房。其实韩国人也是跟着华人学才知道买卖土地。最大的几个建商哈，比如说现代啊、LG 啊、三星啊、POSCO， 他们盖的房子呢，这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品牌，或者住在南的地堡，就像这种概念。曾在韩国弘毅大学当了7年老师的台湾作家郑匡宇，2011年开始也在韩国买房当做投资。他花了台币560万元，其中400万是贷款，买下韩国彭塘区一间3房1厅2卫、距离地铁站走路只要1分钟的房子。买来后出租给韩国人。韩国有一种特有的房客付租金的制度，叫做传世。利用这种制度，郑匡宇第二年就还完了400万台币的房贷。传世呢，在韩文叫做承贼，意思就是，你想跟我租房子的话，你大概给我这个房子价格的2/3左右的价钱。那这两年，通常他们签约是2年，这2年期间呢，租房子的人不用给我这个房东主人任何的钱。2年之后呢，我要把这2/3这个全税金全部还给你。你看，我是用2亿韩元，大概560万台币，当时的汇率买的。我租给别人，拿承载可以拿到1亿5千万，马上就还了台湾的贷款。就算2年后到期，房东要把传世金还给房客，但只要马上找到下一个承租的房客，就能立刻再取得下一笔传世。这样的制度等于让韩国房东随时拥有一笔融资资金。지금사는옆집그거자간가전세월세新兴偶像剧中，李辉金问都教授的房子是不是传世，就是在形容这种特有的租房方式。而靠着这样的灵活融资，郑匡宇现在不但在首尔有2间房子，而且不用缴贷款，还有每个月的现金流。不管第一间房、第二间房，我都用这种方式操作，就是前面2年好像我给你白住，对不对？你把全税金给我，让你白住，但是因为租房子的价钱一直在上涨。这2年之后，我就跟这些跟我租房的人讲说，请你全税金继续摆在我这边，那每个月呢再给我20万韩币、30万韩币，这样子就产生了一个现金流。因此，韩国富人们就是这样从2000年开始投资房产，造成房价一路走高。2014年，首尔市中心的住宅大楼一平均价是台币101万，而且这已经是下修过的价格，因为就像台湾一样，韩国政府早就开始打房，涨得比较凶的当然就是2003啊，哈，对吧？2004、2005到2006这样，那开始他们政策就开始要打房了。2003年，韩国打房第一招是提高资本利得税，同时大举新建平价出租住宅，双管齐下，却无法压抑房价。根据统计，2002到2004年，韩国房价的年成长率都还在15%以上。但2005年，韩国将土地和房屋分开的持有税合并课税之后，让韩国房价开始出现10%的下修。2007年，提出房市交易所得要实价课税，成功的让房市在2010年开始稳定下来，不再飙涨。你可以看得很明显哦，从2011年到2013年，其实交易量是很不好的，价格也下修了。韩国让房市下修的关键就是房地合一加上实价课税，这招台湾现在总算学起来了。房地合一就是要实价课税。7月初，行政院宣布房地合一要实价课税之后，年底草案就会出炉。但就连房市税改，我们居然也慢了韩国9年。
现在才准备要去跑，刚刚开始，我觉得，但这个是可以有了这一步，那才会第二步、第三步。所以我们说这个是第一步，那前面那几步可能比较假的。对，但当初有的逐渐聊了，那现在真是要去挖那个疮疤，把真正的问题给挖出来。长期关注房产税制的世新大学法律系副教授李以仲观察，从韩国例子来说，实价课税一上路就让房价明显下修，但光第一步还不够，第二步就是要调整持有和交易时的成本，把让你持有的部分是相对要缴的税率高一点，所以我们说收入税最终也要取消，就要用这种来取代，像欧美国家都是这样，那韩国其实也是取用这个制度。也就是说，房产每年的持有成本远大于交易成本，有抑制民众囤房，同时鼓励房市流通的效果。像是台湾的非自用住宅地价税、房屋税，应该以实价为税基，同时让奢侈税等交易税落日，以达到囤房时税很贵，卖房时税不多，但有卖房所得时要实价课税的三重效果，或许就能让房价问题在十大民怨之中慢慢退位处理。记者张华、陈耀龙台北报道。